家好，我是山姆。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我从事于自然农这一块的一些想法。我想说，现在呢，其实在于农业这一块已经运行了很长的一段时间了之后，但是有机农业并没有很蓬勃的一个发展。在我来看是没有很蓬勃的一个发展，因为现在有机农业它是限制在哪个阶段？限制在于设施栽培。大部分从事有机农业的部分的人们都是选择于设施栽培，等于说是有机农业呢成为了另外一个就所谓的工厂式的生产。我们有固定的一个大小，我们要在这个温室的大小里面呢，让它不断的生产作物，而且是周期性的，而且是按照标准的一个流程来做。这个跟我们工厂的一个流水线是没有两样。这样的农业，我觉得它是没有生命力的农业，它只是一个工厂，只是另外一个形式的农业工厂。我不喜欢这样的一个农业工厂，所以呢，我希望走的是自然农法、自然农业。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绿色的环境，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生物多样性的环境。而且呢，有鸟语、花香，还有各种不同的作物交织在里面，它是一个完整的一个生态圈。这个才是我想要进行的一个自然农业。那自然农业呢，它还会牵扯到一个就是所谓的生产的问题。如果说我们要怎么样去平衡生产还有生态的部分，要创立一个生产跟生态平衡的一个农业，或者是一个是我一直在思考的。后来我找到一个方式，就是植物森林。植物森林才是真正应该要发展的一个方向。植物森林它不但兼具了生物的多样性，而且它兼具到环境，它也兼具到生产的部分。它生产不是工厂化的生产，而是利用大自然的力量，用大自然帮我们生产的，其实应该不是说利用大自然来帮我们生产，而是这套机制本来就已经几千年以来，大自然就不断的为我们人类生产各种食物，只是我们放弃了大自然，而我们自己重新建构一套我们人类所谓的农业，这样子让我们远离了大自然，已经有好几千年的时间。那我现在呢是希望说，我们能够回到跟大自然在一起，跟大自然一起生长，跟大自然一起生存的这样一个生活模式，也是我们人类可以永续生存的一个模式。一块土地，我们现在农业的一块土地，种稻子就是种稻子，种蔬菜就是种蔬菜，种水果就是种水果，它变成了一个专门单一化的一个生产模式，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一片一望无际的农田，全部都是稻子，或一望无际的都是蔬菜的生产，这跟真正的大自然是完全相违背的。我们真正的自然是一个森林，森林里面有什么？森林里面有树木，有果树，有各种不同的植物，各种不同的动物，交互在这样的环境里面生存，这样的意象是我所想要的。我们在森林里面居住，我们在森林里面能够非常的自在，而且能够获得健康的一个身心，这才是我们真正应该要追求的。那今天呢，跟各位分享的就是说，我们如何透过一个食物森林去找到我们自己的本质。我们的本质是什么？我们跟自然是一体的，我们并不外于这个自然，而我们是自然中的一份子。那我们是自然中的一份子，我们就必须要跟自然契合在一起，而不是人类重新再创造一个所谓的城市。这等于说是我们人类建构的一个不同的一个世界，而我们就是因为创建了城市这样的一个世界，让原来的自然崩坏，我们的地球环境造成了这么多的污染，这么多的等等部分。
我们应该要重新去思考，回到自然。有很多这样子说好了，我们已经习惯于这种的一个生活模式，所谓的现代化的一个生活，远离自然的一个现代化生活，想要回到那样子的一个跟自然为伍这样的一个时代或这样的一个世界，我知道这是非常困难的事情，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思考为什么。也许大家会讲，这是一个趋势，这是人类的一个进化。事实上，这并不是人类的进化。你想想看，如果是一个完整的进化状态，它就不需要再不断的改变，因为它已经是一个终极的一个形态，而不是不断需要再改变的一个形态。所以它并不是一个进步的。真正进步、先进的文明，它是不需要再进行不断的淘汰、更新，而是一个已经达到一个循环性的一个文明。也许有人觉得说，这样的思考是不是已经远离了我们这种所谓的现代化的社会？所谓现代化社会，不过就是人们所创造出来一个虚拟的一个世界，因为有限的时间、有限的空间、有限的资源，你要创建无限的循环，除非它是永续的，没有它会终结的，资源会终结，所有的能源会终结，除非它是一个永续循环。永续和循环只有在大自然当中你可以找得到，这是造物主设计出来最棒的一个系统。而我们人类为什么要远离这样的一个自然的一个系统？这才是我们要思考的。为什么远离这样的一个系统？人类在森林里面可以取得所有我们需要的东西，包括建筑房子的材料，包括食物，包括衣服，包括等等等等，我们所需要的一切，在森林里面就可以取得。那我们为什么要远离森林，然后去创造这样的一个社会的环境？我们还需要开拓很多的道路，我们需要建立很多的工厂来进行生产，是我们应该要去重新去思考。那我们回到我原先讲的所谓的食物森林，我的农业是要朝食物森林上面去发展的。食物森林呢，我仿照食物就是森林的一个情况去建构我的一个农场。我农场里面会设计好我需要的有哪些的树木，哪些果树，哪些作物等等部分，仿照森林去完善这样的一个农场。它会是一个自然循环的，而不是人要不断的进行耕作。我们现在认为的农业，它是不断的耕作，我们人要不断的花很多的时间、很多的劳力去耕作。而我的食物森林是人类不用花很多的心力、很多的劳力去建构的。当然，我们刚开始第一步骤，我们在种植作物的时候，我们当然也要花时间去种植。比如说果树啊，我们需要拿来做建筑房子材料的树木啊，然后再来就是长期的一个蔬菜水果的部分，我们要去设计。一次设计之后呢，收获，这是我对于我所要的食物森林的一个概念。人类花最少的力量、最少的人力，在这个食物森林的建构上面，而获得永续、长期可以得到食物来源。这才是我所想要建构的一个食物森林。很高兴大家能够可以看到影片，可以听到这里。那大家可以去思考我所提给大家的问题，你们是不是可以跟我一起去建构这样的食物森林？你们如果有自己的土地，是不是可以去建构这样的食物森林？你们把你的土地呢，第一部分建构森林果树，第二个部分长期的谷类或者是长期的香料作物等等部分，最后1/3呢建构你的池塘，还有你居住的一个空间。这样子，我相信各位可以拥有自己的一个食物森林。
它将会是你的一个永续的家园。有一天你拥有这样的食物森林，你再也不需要离开家去取得食物，你就可以在你的家里面就可以取得你所需要的一切，包括食物，包括水，包括你想要的一切。这里我更正一点，不是你想要的一切，而是你需要的一切。人的需要跟想要的是不同一回事。今天这个部分呢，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各位，我们下回再见。